滚筒洗衣机比波轮的高级，现在哪还有人用波轮的？两种洗衣机各有优劣，滚筒洗衣机是靠滚筒把衣服带到最高处摔打下来，类似于棒槌打击衣物的原理；波轮洗衣机是靠桶内水流的旋转带动衣物跟着旋转摩擦，类似于手搓的原理。所以还真是波轮洗衣机洗得又快又干净，但是相对费水，而且衣物的磨损比较大，洗完出来的衣服容易缠在一起，有点烦人。滚筒的对衣物的磨损就小，相对省水，各种洗涤功能也比较丰富。现在大多数人都会选择滚筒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，颜值高。打开方式它可以嵌入柜体，波轮的是上方盖，这就是它最致命的问题，没办法做内嵌，单独放脚太难看。不过它也有它的优势，洗涤中途方便开盖加衣服，拿放衣服也不用弯着腰撅着屁股。总之，如果你的预算不高，对洗涤效果也有要求的，家里空间可以用波轮的，完全可以考虑一下。它不是淘汰了的产品，只是跟不上家装风格的产品。